多用途除锈机啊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见过？咱们先看卖家秀。买来了，杰瑞只做最真实的买家秀，喜欢的就点一个关注吧。咱们先简单的给它开个箱啊。这个多功能除锈机呢，花了杰瑞35.9块啊，正好我家里的门呢，每次开关有异响，咱们直接拿这个来试一下啊，走着，试一下啊。这个门坏过一次，门的问题，你之前它坏过，它关不上，你知道吧？啊，你看它现在都关都关不紧，你没发现这个？这里我又找到一个门啊，开关的时候也有这种声音。我们再对这个门也喷一下这个试一下啊。哎，真不响了。哎，这个一喷了立马就不响了呀。这边呢，我又找到一个纱窗啊，它这个话推拉起来也有那种比较刺耳的声音了。我们喷一点试一下啊，再试一下啊。哦。丝般顺滑呀！杰瑞呢，简单的测试一下我身边的一些门窗啊。这个润滑剂呢，针对去锈和润滑呢，它确实有用啊。但是杰瑞测试下来也得出一个结论，它只能针对金属生锈而产生的一些摩擦起来的比较费力的那种啊，并不能解决金属变形之后而产生的异响啊，那是肯定的。就像我们之前那个门啊，那个门之前的话坏过一次，然后重新装上之后就有异响。金属件如果受损了，你不管怎么润滑，它还是会有异响，对不对？这款金属润滑剂呢，杰瑞还是比较推荐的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就是这样。如果你们还有什么想买但是怕踩坑的，都可以艾特杰瑞，杰瑞先帮你们买回来测评一下，再告诉你们值不值得购买哦。咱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